咳嗽3个月都不好，用它煮一煮来吃，止咳化痰降肝火，肺痰也排出体内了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尤其是换季时节，很多人会出现咳嗽、喉咙有痰的症状。若咳嗽持续了3个月以上，甚至喉咙总是觉得堵得慌，许多人往往会觉得担忧，不知道如何调理身体。其实，这种长期咳嗽和喉咙有痰的问题，很多时候与体内的肺热、肝火旺盛以及痰湿体质有关。今天要推荐一款简单易做的养生汤——陈皮罗汉果苹果汤，不仅可以清肺化痰，还能降肝火，帮助身体排出多余痰湿。为什么选择陈皮、罗汉果和苹果？这道汤所用的材料并不复杂，但每一种食材都具有独特的健康功效，且搭配起来效果显著。陈皮是一种传统的中药材，有化痰止咳、理气健脾的作用。它能有效缓解由于痰湿引起的咳嗽，帮助清理喉咙中的顽固痰液。同时，陈皮还能促进消化，调节肠胃功能，特别适合体内湿气重的人群。罗汉果被称为神仙果，因其天然的甜味而备受推崇。它性凉味甘，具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对于因肺热、咽喉炎症引起的咳嗽和喉咙痰多，罗汉果能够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此外，它还有助于降肝火，对长期熬夜或饮食不当造成的肝火旺盛特别有效。苹果富含果胶、维生素和抗氧化成分，能够滋阴润燥，缓解喉咙的不适感。它的甜味中和了罗汉果和陈皮的药味，使汤品更加清甜可口，容易被大众接受。简单易学的制作方法。材料准备：陈皮1块约10克，罗汉果半个或1/3个，根据个人口味调整。苹果1个，建议选择红苹果，甜度较高。清水适量。制作步骤：准备食材，将陈皮用清水冲洗前净，浸泡5到10分钟，去除表面杂质。罗汉果清洗后轻轻捏碎，壳也可以一起煮，营养更丰富。苹果切块，去核备用。煮汤，将陈皮、罗汉果和苹果一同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约800毫升至1000毫升。开大火煮沸后，转小火煮15到20分钟。增强效果可选，如果觉得最近火气特别大，可以加入少许菊花或金银花，这2种花材具有额外的清热解毒功效。同时加入几颗枸杞，不仅能提升口感，还能补肝益肾。饮用方法：汤煮好后，将其稍微放凉即可饮用，可作为日常茶饮，坚持饮用一段时间效果更佳。功效与适用人群。其功效显著，止咳化痰，有效缓解因肺热、喉咙炎症引起的咳嗽和痰多问题，清肺润燥，特别适合秋冬季节前燥时饮用，缓解咽喉不适。降肝火，对于经常熬夜、情绪焦躁、肝火旺盛的人群有显著改善效果。排痰祛湿，适合痰湿体质者饮用，帮助清除体内湿气。此外，这款汤品温和不寒凉，男女老少皆宜。对于久咳不愈、喉咙有痰的患者，坚持饮用1到2周。陈皮罗汉果苹果汤不仅简单易做，口感清甜，而且对于止咳化痰、清肺降肝火具有非常好的效果。无论是长时间久咳不愈，还是平时感到喉咙干痒、痰多，都可以试试这款汤品。搭配健康的生活方式，让我们的身体更加轻松舒适，远离疾病困扰。赶快动手试试吧，为家人和自己调制一碗清润滋补的健康养生汤。饮老火汤或猪骨汤是否对身体有益？很多人认为猪骨老火汤含有丰富的钙质，孩子多喝的话会有助骨骼成长。但其实煲汤的过程不能令猪骨内的钙质融入汤中，相反，骨髓中大量的脂肪，尤其是饱和脂肪会融入汤水里，容易令人过量摄取饱和脂肪，因此不宜多喝。家长可利用瓜菜、豆类及少量的鱼或瘦肉煮成的清汤代替老火浓汤鸡肉。是否叫牛肉健康？其实红肉如猪、牛、羊肉与白肉如鱼及去皮鸡肉所含的营养不同，
例如红肉含有较丰富的铁质，可促进身体制造血液，而白肉所含的脂肪量则较红肉低，因此二者都各有所长。我们只需要选用较瘦的红肉和去皮家禽，并配以低脂、低盐及低糖的烹调方法。每周适量的进食这两种肉类，对身体都是有益的。每天给孩子吃水果，以改善健康，适量进食不同种类的食物，是达至均衡饮食及获得充足营养的关键。近年，不同的研究都发现蔬果在健康饮食中的重要性，以及对减低多种疾病风险，例如心脏病、中风及某些癌症的功用。在均衡饮食的前提下，营养师建议儿童每日进食至少2份水果，以改善健康状况及减低患上主要疾病的风险。那么1份水果是多少？1份水果约80克，6至12岁儿童应每天进食最少160克水果。1份水果约等于2个小型水果，例如李子、布林、奇异果；1个中型水果，例如橙、苹果、柑；半个大型水果，例如香蕉、西柚、杨桃；半碗注意水果块，例如西瓜、皱皮瓜、蜜瓜；半碗果粒状水果，例如提子、荔枝、车厘子、士多啤梨；1汤匙约15毫升没有添加糖或盐的果钳，例如提子钳、西梅钳；4分3杯约180毫升没有添加糖的纯果汁注2，例如纯橙汁莲果肉注1碗等于250到300毫升。注2与原个水果比较，纯果汁的糖分含量较高，但膳食纤维较低，家长应尽量鼓励孩子进食原个水果，以达至建议的每天水果摄取量。此外，饮用多于180毫升的纯果汁也只会当作1份水果计算。不要清洗鸡蛋，刚买回来的鸡蛋即使蛋壳再脏，也不要顺手拿去洗，因为这样会令鸡蛋很快变坏。因为蛋壳的表面有多达6000至1万个小孔，而蛋壳上有一层胶质，既可阻止细菌进入，亦可保持蛋内的小分不易流失，延长蛋的保存期。如果把那层胶质洗去，细菌便很容易从小孔进入，破坏蛋的组织，使鸡蛋很快变坏。只要用钳布或纸巾把鸡蛋抹净，然后放入雪柜便可。当然，最好还是即买即吃了。隔夜保存法：菜吃不完，我们通常会用保鲜纸包好，然后放入雪柜，因为微生物在低温下会减慢生长。不过，低温只能产生抑制作用，并不能杀菌，所以菜要稍凉后才可放入雪柜。假如把热的食物放入雪柜，食物的表面会冷却变硬，形成隔热层，但食物内部并未冷却，这样便容易滋生细菌，令食物腐坏。再者，热的食物冒出的蒸汽会在保鲜纸上结露，水分便会重回食物表面，刺激微生物和细菌的活动。因此，食物要处理好才放入雪柜，这样才能达到食物保存的最佳效果。运动知多少？1、有关运动的真相。多年的研究结果告诉我们，缺乏运动的人，只要经常进行适量运动，也可改善健康状况。不需从事剧烈运动，也可促进健康。增加运动量、持续时间、次数或剧烈程度会对健康有更大益处。2、经常运动的确实益处。每天抽空做运动，并且持之以恒，可在以下各方面改善健康状况：延年益寿，减低死于心脏病的机会，减低患上糖尿病的机会，减低患上高血压的机会，有助患有高血压人士降低血压，减低患上结肠癌的风险，减少抑郁和焦虑的情绪，有助控制体重，有助强健骨骼、肌肉和关节，有助令年长者更加健壮，并更能活动自如而不致跌倒，促进心理健康。3、适量运动的实际例子：洗车及打蜡45至60分钟，洗窗或洗的45至60分钟，打排球45分钟，坐在轮椅上前行30至40分钟，在30分钟内踏单车5公里，跳快舞、社交舞30分钟，推着婴儿车在30分钟内前行 1.5 公里，在30分钟内步行2公里，每15分钟步行1公里，在水中跳健康舞30分钟，来回游泳20分钟，坐在轮椅上打篮球20分钟，打篮球、篮球赛15至20分钟，
在15分钟内踏单车4公里，跳绳15分钟，在15分钟内跑步1.5公里，每10分钟跑1公里，上落楼梯15分钟。